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走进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我是中新社记者李纯。十年来，健康在中国成为社会发展的一个热词，一个大众口中的流行词。一个人从呱呱坠地茁壮成长，到走进社会步入中年，再到含饴弄孙安享晚年，每一步都与健康密切相关。在全人群、全生命周期的守护下，人们对健康更加重视，也更加期待健康中国带来的惬意与美好。过去十年来，中国人在哪些方面变得更健康了？今天，健康在中国人的生活中有着怎样重要的地位？那未来中国还将如何推进健康事业的发展？中新社中国焦点面对面邀请到健康中国行动推进委员会办公室副主任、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规划发展与信息化司长毛群安，对此进行权威解读。毛市长您好，我们先来问一个稍微宏观一点的问题。党的十八大以来，中国的健康促进工作取得了哪些显著的成就？那么，在过去10年间，中国人在哪些方面变得更健康了？回顾我们国家这个卫生健康事业的发展，特别是近10年来的这个快速的发展，在健康促进的制度体系不断完善，特别是突出的表现在了这么几个方面：一个呢，就是国家高度重视健康促进工作，实施健康中国战略，特别是2019年我们启动了健康中国行动，构建了全面推进健康中国建设的组织体系，以国务院这个分管领导牵头，相关部门参与的一个健康中国行动推进委员会组建，并且呢我们又组建了这个专家咨询委员会，还成立了15个专项行动的工作组。那么这样一个党和政府领导全各部门这个共同参与全社会广泛动员，我们每个人呢践行自己健康第一责任人的这个理念呢，应该说在全社会呢这个氛围日益浓厚。那么根据我们的健康中国行动的评估，目前呢广大公众的这个健康水平得到了快速提升。利用这个国际组织评价一个国家和地区人群健康状况的主要指标来评估的话，我们目前中国居民的健康状况已经处在了中高收入国家的前列，应该说我们的健康绩效是明显的。健康中国行动确定的2022年的目标呢，主要指标都已经提前实现。那么这要归功于呢，就是我们现在的这种健康促进的政策体系和制度体系。所以呢，回顾这10年来的进步呢，我觉得国人的健康水平得到了快速提升，而且这样一种健康促进的这种制度和体系的这个效用呢，越来越明显。十四五国民健康规划已经出台，立足于全人群和全生命周期这两个着力点。那这个背后的依据是什么呢？我们如何真正做到惠及全人群，覆盖全生命周期，实现健康中国？现在还有哪些不平衡和不充分的问题亟待解决？今年这个4月份，国务院呢，印发了十四五国民健康规划，我们要构建一个强大的公共卫生体系，真正筑牢一个维护公众健康的一个保护网。第二个大的任务呢，就是要倡导文明、健康、绿色、环保的生活方式，要真正解决这些重大慢性疾病对人群健康带来的影响，就需要我们从生活方式入手，我们就要更加完善我们的健康促进的这个体系。第三个大的方面呢，就是我们要关注这个进一步的深化医药卫生体制改革。那么我们要继续通过深化医药卫生体制改革来完善我们的医疗保障制度，要让优化我们的医疗服务，真正让老百姓有病之后能够及时得到救治，而且呢看病更加的便捷，更加的舒心。是在我们这一次十四五国民健康规划中呢，我们首次把健康预期寿命作为了一个指标，就是说我们不仅要观察我们的这个预期寿命的长度，同时我们还希望我们这个人群的健康状况
更加的得到改善，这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要着力实现的一个目标。确实像您刚才说的，一提到健康，我们总是会关注一老一小。随着人口老龄化程度的不断的加深，那么未来一段时间呢，我国对于这个健康服务的需求还会持续保持在一个比较高的水平。一方面，我们应该认识到说人口老龄化是社会经济发展的一个必然的趋势，但是另一方面，从健康的角度出发，我们又应该如何加速配套措施的建设，能够让经济社会发展尽快的适应这样一个趋势。健康中国战略呢，提出的根本目标是全民健康。全民健康，如果通俗的讲，就是希望每个人在不同生命阶段都能够保持到理想的健康状态。那么按照这样一个标准来看呢，我们现在所能够给广大人民群众提供的医疗卫生和健康服务呢，还有一些空白点，有一些服务是不充分不平衡。那么我想说，对于老年人群的这个健康服务啊，是比较明显的。在我们国家面临的一个挑战，就是要建立一套适合老年人需要的医疗卫生和健康服务体系。那么这个体系的建设是我们“十四五”期间的一个重要的战略性的任务。我们需要结合我们国家的实际情况，结合老年人对医疗卫生健康的特殊需求，从预防、治疗、康复、长期护理等不同的方面发力，这样呢，真正让我们的老年人不仅呢他寿命能够得到延长，而且呢保持健康的这个生活提高他的生存质量在我们的整个体系建设过程中我们呢做了具体的规划。我们要在服务体系上要加强，要针对老年人特殊需求给他们提供这个医疗卫生和健康服务。那么要积极推动像长期护理保险这样的制度性的建设，还有呢要加大对老年护理人才培训这样的工作。说完老，咱们再说说小。妇幼健康促进行动提出，到2022年和2030年，那么我们国家的婴儿死亡率要分别降至7.5%以下和5%以下。那么随着中国实施丧儿生育政策及配套支持措施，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下，我们的妇幼保健工作应该朝着什么样的方向去进一步发展？刚才你提到我们的确定的婴幼儿这个死亡率的这个指标，这个指标呢，之所以把它用来作为评价一个国家和地区人群健康的重要指标，这个指标的变化，它不仅是这个婴幼儿这个健康状况的变化，而且是整个这个国家和地区医疗卫生和健康服务的一个水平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标准。目前我们国家的这个孕产妇和婴幼儿的这个死亡率呢，应该说已经实现了我们规划的目标，但是我们要在接下来的这5到10年中，我们还要继续把这个指标再要往下降。大家知道，那这个难度是非常大的因为我们就要把重点放在目前还发生孕产妇和婴幼儿可能的这个高危的环节上。所以呢，我们针对近些年来，特别是国家出台了这个二孩三孩政策之后高龄产妇增加，我们还会针对各个地方在这个孕产妇以及婴幼儿保健方面的一些短板弱项，我们通过这个对口支援的方式推过有针对性的一些措施，来提升我们这个妇幼保健这个专业团队的这个力量和水平。疾病预防控制体系，这个是保护人民群众健康、保障公共卫生安全、维护社会经济发展稳定的一个重要的保障。那新冠肺炎疫情也凸显了传染病防控体系的重要性。党的十八大以来，我们国家的传染病防控体系经历了怎样的一个建设和发展？那么今后疾控体系还要有一个怎样的建设和发展？应该说，通过新冠肺炎疫情的防控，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国家公共卫生的这个体系的能力和过去的
啊，我们的这个能力建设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啊，我们的公共卫生体系得到了锤炼，我们的公共卫生的这支队伍是经得起考验。那么，在新冠肺炎疫情防控过程中，我们仍然发现我们还有一些短板弱项，比如说我们基层的防控能力，啊，我们在这种应急的这种统筹指挥这种体系上还是有漏洞，所以呢，针对这样一个情况，啊，党中央做出了这个改革啊疾控体系的这个重大决策，组建了国家疾病预防控制局。那么，围绕着重大疾病的防控，要在过去这个工作的基础上，针对我们的一些短板弱项，要采取一些强有力的措施，比如说我们的这种早期预警机制的建立，我们现在正在研究建立这种多点触发的灵敏的预警机制，就是能够及时的获取方方面面的这个信息来判断这个风险点，要在全国遴选一些重大传染病救治基地，还有呢就是卫生应急的这些基地，这样呢就是按照国家东西南北中的不同的区域的布局这样呢就能够及时的一旦有紧急的情况，那么首先在一个地域里就能够形成有效的这个指挥的体系，同时呢相应的设备条件、相应的物资准备、人员的这个能力准备，那么这些呢都是我们疾控体系建设的重要的这个方面。也是在疫情期间，有不少人在居家隔离的时候才真正意识到保持体育锻炼的重要性。随着人们对参加体育锻炼的重视在不断加深，很多五花八门的体育运动方式也是层出不穷，比如说这个年轻人喜欢玩的飞盘，跟着网红跳操，还有野外露营活动等等，引领了一波体育运动的时尚。那对于这种运动的时尚您怎么看？这些体育五花八门的运动方式，它的安全性、有效性、科学性是否有保障？我们又应该如何正确地引导民众参加体育锻炼？健身运动啊，和这个健康的关系非常密切。通过一系列的这个政策促进啊，我们的这个给公众的宣传，大家的这个健身的这个意识越来越强，越来越多的人呢，参加这个体育锻炼活动。我们的这个评价评估的情况看，要动员更多的人参与到这个运动健身之中来，还有很大的潜力，啊，目前呢，特别是我们青少年还有这个职业人群，我们认为运动的量还不够，啊。我们也在会同体育部门在积极的为大家创造这些条件。参加体育锻炼的人越来越多，也出现了一个问题，就是不当的运动造成的一些伤害的增加。所以这提示我们要科学运动，我要对运动呢进行指导。所以我们提出来这体育融合希望呢通过体育健身和医疗卫生两个专业的这种结合融合，来真正给老百姓提供既健身又防止呢出现一些由于运动不当而造成伤害。当然有一些新颖的活动方式，我们觉得这增加了运动的这个乐趣，这也是非常必要的。其实现在很多人就包括我在内也面临这个亚健康的问题，像这个腰椎颈椎疼痛失眠肥胖等等。对于当下的年轻人来说，生活这么紧，节奏这么急，想摆脱这种亚健康的状态，您有什么好的建议？有的人出现了一些亚健康的症状，实际上这是身体给我们发出的这个预警信号，而且我们现在监测发现有一些慢病发病的年龄在前提，像高血压、糖尿病，这个就是因为生活方式不健康，我们没有从生活方式这个环节来把慢病的这个进程给它延缓，反而呢加剧了它。实施健康中国行动是一次健康革命，它是我们生活方式的革命，我们希望
特别是现在的这个职业人群，或者说处于亚健康状况的这些朋友们，你一定要这个反思你的生活方式有没有问题，有哪些突出的问题，应该下决心要改变它。是希望我们每个人针对自身的健康状况，是吧，能够及时的获取这些健康的相关信息和服务，并且呢运用这些知识和这个服务来改善自身的健康状况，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健康素养水平。这个素养不是说你知道不知道，是你做到没做到。好的，非常感谢毛秋安司长的解读。各位观众，本期中国焦点面对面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